1小时到1个小时左右。10点之前一定要下播。10点之前一定下。我们俩下播就睡觉，但是你困吗？困。你困了？我现在不困，但是只要你在沙发上抱着我以后，我就困了。在沙发上抱着我，那个左胳膊都充血啊，同志们。你把你手机先给我。咋了？我要删点视频。怎么了？他老拍我打视频。我想起来了，同志们。你给我啊，哥。我数到3。大家想听吗？大家想听吗？大家不想。你不给我留面子。一个爱的旅行，我给大家。滚！干嘛？我生气了。干什么？多损气了。我没拍视频。你先拿来。我没拍视频。你先拿来。我不要。我生气了。你弄。你不给我。你要弄，你弄。在哪儿呢？弄，我不知道在哪。你不给我留面子，就是不给自己留面子。你弄呀。我删了。不行，我要看一下。你没拍视频。你拍的不是视频。是视频。你录音是吗？没有。不对，我费那劲干啥？这个帅哥是谁？天哪，这个帅哥是谁？那是 KK 给你做的图吧？你把没有，真没有。录音打开我看一下。真没有。谢谢我们家静秋。我。你现在删它有什么意义吗？我不知道，我不记得我同志，我不记得。就是本来我原来可以录很久的，星星一开始打的就很浅，然后我抱着他越打声越大。我在旁边录的嘛，就是想笑，睡静星，然后我就去把他笑醒了，然后笑醒了，他还看见我在录音，我没有欺负他，是。星星每次都是让我抱着他，然后我中午是睡不着的，因为我抱着他，星星就一直在我耳边打呼噜，然后我就等着星星睡醒了。然后他中间可能会去尿个尿，然后他就去床上睡了，然后我再睡，或者 UK 问你了，这个呼噜声你能睡好吗？能，是不是可好听了？天籁之音，不听都睡不着，没有安全感。这呼噜声一打，什么妖魔鬼怪都不能近身，就爱那味儿，就被我吓跑了。对，就爱那个跟雷公打雷似的。对，就爱那个味儿。圆回来了，同志们，圆回来。不是，你不觉得很可爱吗？其实我觉得可爱更多一些，因为你很难想象在你怀里的那个小可爱打呼噜是这个声，我就觉得好可爱，我把自己打醒了，你知道吗？他有好几岁把自己打醒了，他的这呼吸道真的太差了，他鼻炎真的好重，他就把自己打醒，他会打呼噜把自己打醒，我真的很害怕有一天他晚上打着就我不该说，但我好害怕，就打得好响，我俩是一个磨牙一个打呼噜。我真的怕有一天你把自己的牙都咬碎，彼此啊！
我老公打呼噜的时候，我直接用脚踹，我不敢，我要用脚踹醒了他打死我。Ask a question.